看看青岛大亮用多久修复这个屏幕。记得双击，么么哒。好戏开始啦！首先破坏星爆脚器伺候。很多私信问我这叫啥，我们都叫它爆脚器，爆脚器，爆脚器，哈哈。这就不用说了吧，放在100来度的电热毯预热，趁热咱就开始剔盖板，就像猪皮趁热剥皮一样。方法其实很简单，工具其实很老土，全靠我这双小嫩手。哎呀妈呀，说几句话盖板就剔完了，这速度嗖嗖的杠快来，比拔猪毛还快。老铁，你感觉简单不？快吧！轻轻小胶，用刷碗海绵擦一擦，擦干净咱进小屋去穿上小衣服吧。还是穿上外衣好看。眼神好使的开始关注我的时间啦。亮哥好，干净了不要再擦了。开始贴啦，左看一下右看一下没问题 OK。进入我们的小钢炮，小钢炮杠杠的，咱们一起看效果，看看它牛是不是吹的，火车是不是拉的，公鸡到底能不能下蛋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说怎么样？溜不溜？嗨不嗨？到现在时间用了23分钟了，亮哥你有点墨迹了啊！大家说是不是？你本可以再快点。开始除泡了，5分钟搞定。5分钟咱这个屏就是用了28分钟完成的。来吧，开锅。哇哦，哇塞，好漂亮哦，一点小泡泡也没有。来看看都担心的摄像头好不好用？没问题的哟，前后都是好的。哇哦，亮哥好帅啊！好啦，今天表演到此结束，下次见。关注亮哥再走。